你别跑，你给我站住！我还给你站住，你以为我傻呀？我先找个地方躲避一下。米拉追过来了，好险好险，还好没有被发现。米拉走了，我现在去破一个水晶玩一下。干得漂亮！汉娜，你快点破译水晶，我去引开米拉。米拉，快来追我呀！我跑慢一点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有本事别跑呀！哎呦我的妈！抓不到我，抓不到我！我不陪你玩了，我要先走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圣杯已经满了，可以去触摸圣杯，开启大门了。大门封印解除了，我现在可以前往大门，离开这里。哈哈，小蓝妹雪莉居然送上门来，逃离成功！记得给小美姐姐点赞，关注小美姐姐，我们下期再见，爱你们哟！